家好，我是小哈。今天呢，我要挑战懒人料理。懒人料理是什么呢？就是电锅焖饭。那准备的食材有哪些呢？就是白米饭，然后这边已经洗好了，就是等一下要准备煮的饭。接着就是一些调料，然后有蚝油、酱油，还有食用油，这边都是我们冰箱的剩余材料，我就想把它丢进去煮。不要浪费食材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煮东西都会那边剩一点，这边剩一点。那既然我要尝试懒人电锅焖饭，那我就把冰箱食材都丢进去啦。第一个步骤就是把米洗好，这边已经洗好了，也加入水了。接着就是先把调味料加下去，再加入酱油，这样够吧？应该不要太咸吧？然后加入蚝油，会不会太多？应该。加入一点点的食用油，然后搅拌一下。接着就是把材料丢进去，全部放完了以后呢，就是放到电锅去煮啊，就照一般煮饭的过程就好。那我们就放电锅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懒人电锅料理已经出炉了，现在就来试看看我有没有成功，我们来吃吃看咯。我本来以为会很咸，还好不会太咸咸淡是刚好的。那如果你味道喜欢再重一点的我会建议蚝油的比例可以再多一些些。然后其实也要看你放的素材是什么，因为我是放虾仁还有贡丸，就想说它本身就带一点咸度了，所以我刚刚下酱油跟蚝油的时候不敢下太重。如果可以先把食材烤香，再丢下去，我猜应该会更香大家可以试试看这个懒人电锅料理。当你时间不够或者来不及准备，你就白米洗一洗，材料丢一丢，调味调一调，放上去弄，然后去忙你自己的事情。忙完以后有一锅料理可以马上食用啦，有没有很方便？我自己觉得蛮方便的啦。那大家可以尝试看看咯。喜欢我的影片可以订阅我们频道跟粉丝团赞，拜拜。